吃火锅，这是大毛肚，给它涮一涮。哇！就这么大，七上八下管用吗？这样就行了。哇！这2块。八爪鱼，太过瘾了，吃的。吃火锅涮毛肚不就得这么涮吗？爆辣粉丝，太过瘾了。螺蛳粉儿，先来口蛋。再来口粉儿。哇！太过瘾了。
羊腿，再啃两个。